Lisa 自六月单飞后成立了个人经纪公司，也积极进军国际市场。目前她登上了 MTV 音乐录影带大奖舞台，表演了两首新歌。然而她在演出中疑似假唱，遭观众们批评，甚至被外媒嘲讽，不知道为何邀请她。不过相关争议丝毫不影响她的人气。近日盛传 Lisa 将首次以个人身份来台演出，可能于11月16日在高雄巨蛋登场。网友纷纷猜测她会开个人演唱会，还是参加拼盘表演。误解表示 Lisa 没几首歌，演唱会唱半小时就结束了吗？也有人搞笑表示，该不会是日本的 Lisa 要来，误传成 Blackpink Lisa 吧？不过业内人士证实 ，Lisa 来台一事已经确定，但具体形式及详细信息有待公布，让粉丝们都超级期待啊！